稳稳的，我有没有？火山真的是做坏了，前面的那个六星角色真的就是做坏了，那火力真的是非常的强大、啊。Cast off. Change beetle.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萨克，曾被游戏耽误的保险业务员，欢迎回到萨克的方舟人事部喧闹法则作业项系列影片。好，今天开了 EX 关卡 ，EX 关卡跟之前的 CB 杠几那些真的都是完全不一样的世界哦。EX 关卡很难哦，所以建议大家练度要高一点哦，然后尽量就是能可以的话，尽量把 EX 关卡打过啊，因为毕竟可以拿免费的石头。OK， 影片开始前，如果你还没有订阅萨克的频道的话，记得按下订阅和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才不会漏掉接下来的部影片哦。另外，如果你喜欢无氪玩游戏，想看无氪的玩家怎么打各种高进度的话，那恳请订阅我们内文连接里面的副频道，我就放在内文连接里了。好 ，CB 杠 EX 八这一关呢，哦，真的是前面那个红色拳击手打人真的超级无敌痛的，没有关系，萨克有应对的措施，就让我们直接开始吧。好，以上呢是我使用的队伍，记得一定要带自动回飞先锋。一定要带自动回费先锋。那我这边建议的人选是驯石或者是清道夫啦，因为这两个人的回费的那个记忆要求最少，就是比较少，然后我回一次回的那个什么点数也比较多。那我这边带清道夫呢，建议各位使用清道夫的二号技能，因为开下去之后就是直接输一费，那速度真的是非常的快。然后这关的输出火力主要是我们的小羊，对，小羊的火山。之后呢，带上你的缓速脚，如果可以用杰哥的话，尽量使用杰哥；如果没有杰哥的话，那就往下面选，就是看有没有紫蓝啊，或是地灵啊。哦，应该不会有人练地灵啊。对，就是挑一些，反正就是挑缓速脚来用最，就对了。之后呢，带上一个哦，尽量就带上一个，就是可以打一的干员哦，就是像是长丸啊，或是梅兰莎。当然，你也可以使用幽灵杀，也可以哦。就是反正最后面就是不要让那个什么，不要让幽灵，就是不要让那个该死的幽灵就进到你的碟里面就对了。好 ，OK， 以上阵容大概就是这样子，剩下就是实际操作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直接进到游戏里面，就让我们开始吧。OK， 哦，这一关稍微有一点点难度啊，这关稍微有一点点难度啊。我其实试过很多打法，但是我觉得这一套最稳。好，开场呢，我们先部署我们的清道夫，放在这个位置。之后呢，我们要先把上面这个地方给堵起来，所以我们堵在这个地方。之后呢，再把箱子堵在这里，对，让被迫让敌人改道。之后呢，这边也给他堵起来。好的，没有问题。这边我们沉住气一下下，我们等一下回费用。好，开启清道夫的技能之后，下我们的群攻近卫，对，下我们的暴行，放在这个地方。之后呢，马上帮暴行补一个补尸哦，不然他会死掉。OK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因为暴行他的普攻就是顺劈斩嘛，所以就是很轻松就可以解决掉前面这一波的敌人了。之后呢，我们要下我们的小羊，对，把小羊放在这个地方，对，让小羊就是可以做一个就是很稳定的一个输出，在这个位置他可以顾到很粗的地方。之后呢，我们把这里给堵起来，对，让他们狙击手不要这么快就靠近我们的防线。好，之后呢，再把上路这个地方，对，再把上面这个地方给堵起来。好，前面基本上这样子的阵容就可以了，练度高一点的话，基本上这样就不会崩盘。那这一关的话，建议还是金二打会比较好，因为金一如果你没有金二的话，那个金一的那个体质真的很差，非常的差，打不赢。好，这边放我们的赛马。好，前面基本上这样子的阵容就可以了。我发现突袭模式的难度跟普通模式的难度，敌人的血量跟攻击力有差，所以呢，其实这一套打法你也可以打突袭难度，但是呢，前面的一些配置要稍微变更一下。那我们要去玩一点，我再出影片告诉大家。好，我们再来把这里给堵起来。好，就是不要漏这个幽灵，对，不要漏幽灵。好，之后把这边堵起来。OK， 差不多了。我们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启动我们的机器，把机器给启动。之后呢，下我们的残丸，对，把残丸放在这个地方。那我残丸是带二号技能，顺便给大家看一下二号技能的伤害有多高哦。对，两刀就切死那只幽灵了，没有问题。之后呢，我们要陆续的把机器给启动哦。对啊，我忘记把清道夫给撤退掉了，不过没有关系。好，这边呢，我们就开启我们小羊的大绝吧，做个清场。让那个什么冲锋哥不要越过我们的防线 ，OK， 稳稳的，我有没有？火山真的是做坏了，前面的那个六星角色真的就是做坏了，那火力真的是非常的强大、啊，非常强大。
好 ，OK， 我们差不多了，我们部署一个杰哥放在这个地方， okay， 把杰哥放在这里，就会做一个缓速。那放在这边比较好，不要把它放在前面，不然会被这个狙击手打哦，会被狙击手打。那杰哥本身体质是个很软的干人，很容易就被狙击手射死了。OK， 好，接下来这个地方比较难的地方来就是这个红色大锤哦，它的攻击非常的高哦，所以呢建议大家就是开启我们的调枪师的技能。好，这边接下来的操作会稍微比较繁琐一点点，对，会稍微比较繁琐一点点，所以大家看一下接下来操作要怎么做。OK， 然后记得这边一定要放挡三的角色，一定要放挡三角色，不然是你要放群攻近卫也好，或是放奶盾也好，反正就是要放挡三，不然就是会被那个什么冲锋哥给穿过去。好 ，OK， 我们这边开启初血技能，大规模的降防，然后再加上就是群攻，一次打两个，初血在金二之后可以一次打两个人。好，我们这边开启残王的技能。大家有没有看到残王开启技能中的攻击达到1667，他就算防御率归零也没有关系，他血量超级霹雳多，所以我们根本不用在乎那个防御率归零，一刀就可以劈死一个幽灵了，真的超级屌的。我们甚至连最后一个装置都没有启动。好，这边我们最后面做一个快速的清场，我们把银老板丢下来，让他跑一下 CD， 跑一下 CD，OK 的。好，这个冲锋哥是一定会漏掉的，对，他是一定会漏掉的，因为我们的两只奶盾呢都已经在挡敌人的攻势了。OK， 我们先开一个技能，对，先做一个清场，把这边的敌人给清掉。之后呢，这个冲锋哥我们就让他跑一下吧，就让他绕一下吧，对 ，OK， 就让他绕上去之后呢，好，我们大概到这个位置，对，冲锋哥大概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没关系，我们让杰哥多打他一下，我们把这个障碍物给撤退掉。之后呢，把这里给，对，等一下、哦，我们开启残王的技能，哦，好痛啊、哦，多让残王砍几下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地方给卡起来，对，然后就是让冲锋哥被迫回来，这个就被迫走，再回来走一圈。那因为刚刚小王的关系，我们刚刚已经做了一个清场，所以我们这边的这个防线已经完完全全都是很 safe 了，很安全了。OK， 哇，其实我觉得普通难度你在练度高的情况下比较不难啊。但是这一关的图形难度是真的很难哦，是真的还蛮难的。没有关系，我已经研究出了一套打法，待会应该很快就会有影片可以告诉大家怎么打了。OK， 好，我们看一下银老板的真音斩可不可以砍到这个地方，应该是可以哦。好，我们把赛马撤退掉啊。好 ，OK， 开启真音斩。OK，Nice，、okay, 完美的结束了这一关。好。这一关的重点就在于前面哦。前面的话，建议大家就是不要慌啊，我、建议大家不要慌。那如果你今天没有群攻近卫的话，没有关系，有另外一个替代方案可以给各位用，就是推进之网，跟朋友借一个推进之网。这一关打图形难度呢，前面也一开始也是用推进之网下场的话，会比较好打一点点。好啦 ，OK， 接下来晚一点会有这一关的图形难度影片，然后接下来还有就是陆陆续续会有更多更高难度的影片，那就敬请大家就是敬请期待咯。好嘞 ，OK， 我是萨克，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咯，拜拜。